OK，我们先来讲解一下老摇滚的制作哈。首先，我们手上有一个电玩，是钓鱼的游戏哈。我们先打开来看一下，是钓鱼。这钓鱼的游戏一开始就是用按 Space 键，OK，进来，然后再来呢，按左右键。去移这个人，OK。那你在按左右键的同时，按 Space 键，把这个钓上来。或者呢，你按往下的键就可以把鱼竿就放下来。OK。所以大致上这电玩是这样。那我们现在要来设计一个体感控制器，让我们用身体来玩这个，用人体的键盘来玩这个。OK，那首先我们把我们的 Unity 老摇滚的 Unity 程式打开来。OK，Video Game 的，那我们选我们先前做的一个麻将的。OK，就点开来。那点开之后，我们要想看看哈，我们现在想要的，我们现在想要的动作，一个是怎么样按空白键，然后另外因为按空白键是往上嘛，所以我们就设定右手往上是按空白键，然后呢右手往下，然后是把钓线往后移，好，往下移。那左手就负责操控船，OK。好，所以我们把这个打开来，我们把这个场景重新 save 一下，叫做 fish。好，save 完了以后。好，我把麻将这个存成 fish 之后，首先我先把我的 game 抓到 Unity 的 project 来，这样子我等会才能就包在一起，所以我先把我的 fish 抓到这 project window，好，直接抓进来就好。OK，抓进来以后，好，把 fish 抓到我们的 project window 之后，我们就写。开始去修改我们的动作控制器，OK，在这个里面哈，然后在 main camera 这边，OK，我们 posture check 这个 JavaScript 点开来，好，那因为我们刚刚已经讲过我们的设计的想法了哈，我们来看一下。它里面的设计的想法。OK，我们现在把麻将的这一只 post，检查姿势的 JavaScript 拉出来以后，我们先把它先存成另外一个档哈，因为这个是要来控制鱼的，所以我们把这边哈，我们改成 fish。点 JS 这样就可以了。OK，那我们可以把它关掉。我们先过来看看哈，所以这个地方就多了一个 Posture Check to Trigger Keyboard Event，好，专门给 Fish 用的。我把这个档案。点开来，点开来以后，OK，我们把 view 我把它 zoom in 一点。
对。OK，点开以后，我首先把我这个将来要编译成 EXE 的档名哈，我现在不叫麻将，比如说我叫 fish，然后这里都不用去动它。再来这边是我要检查的关节点的资料。OK，因为我现在要检查右手跟左手、跟头还有肩膀的距离，所以我要把头的 head 的资料抓进来，右手抓进来，左手抓进来，右肩抓进来。然后因为我要去判用左手来控制船的左右，所以我把 left shoulder 的资料也抓进来，所以我这边就直接写一个。Left shoulder，然后它的资料形态一样是 transform。OK，然后另外我还要检查右手跟 hips 跟屁股的距离，因为要来控制那个那个叫吊线往下，这个先不管了。所以呢，我还要再新增加一个变数叫 hip。OK，这个叫什么？我先回到 Unity 来 check 一下。这边可能从荧幕上看不清楚哈，不过我看一下在 torso 里面，没有，所以我们不要叫 hip，叫 torso，OK，我们把改过来，torso 躯干。好，我看一下，头、右手、左手、右肩、左肩，torso，OK，这是这几个关节点，我要从kinect sensor 抓进来的。OK，抓进来之后，我要把这一些物件的 x、y、z 坐标抓到。所以呢，针对每一个关节点，我要定义一个变数去存它的 x、y、z。所以 head 我就 head position right hand，OK。然后再来，我这边少了一个，OK，我定义成 private，OK。然后 left hand position，OK。它资料形态一样是 factor three。就先不管它。OK，然后 right shoulder，这边这个是多的，先不管它。right shoulder，然后一样。OK，定一个 private left shoulder position 的变数，它资料形态一样是 vector three。好，然后还差一个 torso 的 position 一样，vector three。那下面这些变数是我用来控制记录的时间，这些我就先不管它。好，所以定义完，我要从 kinect 抓哪一些关节点，以及定一些变数来承接这些关节点的位置之后，我就可以再往下看。这个 start 这些都不用管它，这些都是已经 OK。这边是说我要记录我这个体感控制器将来要记录的资料，因为这边我比较在意的，好，譬如说我这边为了我比较在意使用者右手的动作，所以我头的资料就把它就拿掉。好，我现在只记录使用者右手的位置，那其他的位置如果要的话，慢慢以后再就加上去。那这边就我，所以我先写了那个就 title line。好，写完以后再过来，我看抓把头的位置设成是头那关节点，然后右手的位置
一样，这边就一样，我要把左手然后因为你现在这边只有记右手，所以说记右手给要把左手的位置等于这一个版本怪怪的，因为理论上 C sharp 我只要打一下它就会自动会出来，这个 JavaScript 没有这么方便，如果 C sharp 的话我只要打一下后面我都不用打了。好，那不管它了。 OK， 所以左手的位置，然后右肩，那同样道理，我要一个左肩的位置。OK， 所以我从把这几个关节点的位置 assign 给刚才这几个 vector 3D 的变数，那这个不用，就把它砍掉。头、右手、左手，哦，还少了一个 torso， 所以我再写一个 torso 的 position。这个 torso 的 position 就是我刚才奇怪，这个 JavaScript 不会自动修出来，有点讨厌。C sharp 的话，我先 check 一下，叫 torso position。OK。等于 OK torso 这个关节点的 position。 OK， 那下面是写目前的日期，然后把目前的时间，那因为我刚才没有要记录头的位置，所以我把头这些先拿掉。OK， 目前的时间加一个 comma 键，然后记录右手的 XYZ， 那右肩的因为这边我也不用了，所以我直接把它就拿掉了，然后最后输出一个 Enter 键。我看一下，这边还多了一个，没有，这边少了一个加号。 OK，然后把它写到档案里面去。 OK， 所以我是每隔看我那个记录的时间是多少， 我们上来看一下，我现在是每隔 0.1 秒，record time 是 0.1 秒记录一次，那如果说你想要更短或更长的话，自己再去改这个参数就可以。因为我现在用萤幕记录器，所以有点不太灵光。好，再来开始做我检查的动作。如果右手的位置，Y 是上下，大于头的位置 0.1 公尺的话，那我就去 OK 这边，这边我先暂停一下，然后我写完了我再来讲解。好，再接下来讲，所以 posture check 这边现在我们就检查，就是把我们刚才设计的体感控制动作写进去。首先我们 左手写一个 if else if， 然后右手写一个 if else if， 然后左手写一个 if else if， 所以这两个是独立的，这样子让我同时可以左手动作的时候右手也跟着动作。好，我们先看右手这边，这个 Y 是上下，所以就是右手 的距离在头的上方10公分的时候，我等于去按 Space 键，然后右手 Z 是前后，右手在等我这边先 check 一下哪个是前面，右手在身体的后方。OK， 所以这边是应该是负的，因为0然后负10负，所以应该是小于负 0.3。 好，就右手在身体的后方30公分的时候，
我是等于是按下往下那个键，就把钓鱼线往下拉。好，这个是右手。那不管右手动作怎么样，我都会来检查左手动作。那左手比较简单，就左手在左肩的左边，因为那个 X 方向是往右是正的，所以等于是往是负的，就负 0.4 0.5 0.6 都比 0.3 小的时候，我是按左键，左手在左肩的右边超过20公分，我是按右键。 OK， 然后把这个就 save 一下。好， save 一下，回到就 Unity 哈，回到 Unity 之后呢，我把这一个刚才写的这一支程式 Fish 这一支程式 OK 抓到我要检查，我们现在是放在 Main Camera 下面是 OK， 我直接把它抓。那我把 Main Camera 麻将这一支程式先取消 OK， 然后把钓鱼的这支程式抓过来。好，因为我现在开这个，所以有被跑掉了。 OK， 因为我现在开萤幕捕捉器，好像OK， 好，抓过来之后，我要去设定说，我这几个变数哈，到底要接到那个 ZigFu 给我的哪几个参数 ？OK， 所以首先第一个是 Head，OK， 我到这边可能看不太清楚哈，这个是 ZigFu 的方块人的资料哦，你也不用，我直接点这边就好 ，OK， 点这边就看得到哈，诶。哦、oh, ，OK， 直接把它设成是 Motion Script 是 Main Camera，OK，、okay? 然后再来 ，OK， 这个是头嘛，我就抓，我要抓 ZigFu 给我的头 ，OK， 同样的道理哈、哦，我真不太好操作，右手。我直接抓从 ZigFu 抓进来的 right hand OK， 然后左手抓 left hand， 再来右肩我去点 ZigFu 给我的 right shoulder， 然后左肩去抓 ZigFu 给我的 left shoulder OK， 然后 torso 去抓 ZigFu 给我的 torso 的资料 OK， 这样就全搞定了。好，设定完了以后，好，设定完这个 posture check 之后，我们要再去修改一下 OpenEXE 哦，就是我这支程式在 run 的时候要打开哪一个 exe 的档，一样我这边就把这个 script 就打开了、嗯、哦 sorry 我要点这个地方 OK 一样把 open exe 这个就打开了。好，打开这个比较简单、哦，OK， 所以这边只是 application data path OK， 这边只是我要打开的 OK， 所以这边就写去看一下我那个档名叫什么，好像叫 FISH 全部是小写，所以我这边就打 fish OK， 我要去打开这个档，然后这样 就可以了 OK， save 一下。好，再过来OK， 把这几支程式设定好了以后，我们现在把 Kinect Sensor 接上电脑，
那接上电脑在 run 之前，我先确认一下哈，所以我先到 OpenNI 去看看到底有没有我的电脑有没有抓到 Kinect Sensor。OK， 所以我现在先像现在这样哈，就代表我电脑还没有抓到，所以我先处理一下。OK， 那我先把我的先 build and run。OK， 那我现在要输出的，对，就这样。哎，不是要，不是这个哈、哦、，screen set 要，然后把这两个不要的，我把它先 delete 掉。哎，OK， 然后我就 build and run。build 出去之后啊 ，OK， 我现在就 build and run 哈。我把它直接放在我的桌面好了。然后档名就叫，这边随便取一个档名就可以，不过我还是为了辨识起见，我就叫 fish。哦，等会，我要 run 的时候，我要先把那个 fish 执行档 call 到我 data folder 哦，所以我现在 run 应该没有办法 run 出来，我先暂停一下 ，OK。我先去看一下我的。我先把这个先暂停一下。OK， 好，所以我的桌面哈，刚就 build 一个 fish。OK， 那因为我们 build 的时候，我们已经有加了老摇滚的商标，所以出来就这个 mark。好，所以我先要把我的 fish。copy 到这里面来。好，因为我在开萤幕捕捉，有点不是很灵敏。哎，我抠到什么东西？我稍待一下。刚才是抠到什么东西？很奇怪。OK。按住 Ctrl 超过 ，OK， 好，然后刚才不晓得 call 什么，先不管它了。好，这样子我再接下来先 run 看看，我先测试一下我的 OpenNI 哈。看看它有没有抓到，这边深度影像还是没有出来哈，所以我再看一下。那我先 run 看看，因为 OpenNI 没有抓到的话，可能这边也 run 不出来。我先看一下 ，OK， 因为现在没有抓到，所以这边人没有出来 ，OK， 所以我先暂停一下。好，因为 OpenNI， 因为我这台苹果的笔电一直抓不到 Kinect， 所以我第一段的录影就先暂时到这边。好，我换一台电脑，然后再继续讲。